今天来说一说车子异响的问题。我的车子从买来到现在，其实经历了好几个阶段的异响。我最初买来的时候，感觉好像踩的时候有点响，然后我以为是链条的问题，所以说我就把原先的 KMC 的那个链条换了那个禧玛罗 DA 的，换完之后其实它就没有响。然后后面几天好像踩着踩着，感觉它好像又响，然后又响之后的话，然后可能怀疑是脚踏的问题，所以说我脚踏也重新换了，也重新刷了这个界面纸之类的，然后它就没有响了。没有响了之后，其实后面踩着踩着它又开始响了，然后开始响之后，我怀疑是不是说坐垫没有紧啊，对吧？然后可能坐管问题啊。然后其实我重新剪完之后，还是会有这种声音，然后还是会有这种声音，那我怀疑是不是中轴的问题。中轴我后面也重新拆开，重新上的这个界面纸，对，然后上完之后好像还是会有，因为这个响声它不是说你能定位到确哪里响。打比方，你是踩重的响，还是踩轻的响，还是在某一档位上响？其实没有，它这个响其实是不是很规律的，它就偶尔会出现这种咔咔这种声音。声音的话也没有说很大，你也不是说爬坡的时候用力去踩的时候它响，所以说好难定位。然后你感觉上它可能是从这里发出来的，但实际上。不知道，因为我该换的也换了，该紧的也紧了，但它还是会有。之后我这2天，然后重新把这个头管这里，对，然后我这里也把它拆了，拆了之后我这个琴叉也上了那个界面纸，然后包括我这个把力这里也重新上了界面纸，上完之后，然后。这2天起的话，其实它的这个声音其实又没有了，所以说我怀疑是不是说是因为这个头管而导致的，但它也有可能哈，过几年它又会有哈，但是现在是没有了。对，怎么样子来排除这个异响？怎么解决？其实来讲差不多90%左右，应该都是因为这个。脚踏的原因可能会导致，会有异响，踩的时候会有异响。所以说，我们首先第一点，我们需要去排除脚踏是不是有引紧来。对，就是因为偶尔的话，你感觉是紧的，但是实际上其实还是没有紧。所以说，最好是上你那个界面纸，对，然后再紧，对，然后第二的话，其实来讲，如果是在某一档上。可能它会有这种踩的时候可能会有声音。其实建议的方法是说拧这个微调螺丝，就是每次拧半圈，对，1/4左右，对，然后再试一试。可能因为它有可能是线松了，或者是线紧了，也会导致这个声音。对，然后还有原因的话，其实也可以排除一下，它也有可能是什么？也有可能这个。牙盘的这个螺丝啊，对，可能也会松了而导致的，所以说也要首先排除它。对，然后还有的话，其实我看网上说的话，也有可能这个尾钩的这个螺丝，这里可能松了，它也会导致异响，所以说我们也先把它给排除了。对，然后后面看看是不是因为托管的原因而导致的。对，其实现在像咱们这个外走性的车子，其实排除异响来讲，相对来讲也会好一点。如果是那种内走性的，相对来讲可能排除起来会更难，因为它的线在里面，它的线管都是在里面，可能里面没有做好隔音，也会导致这种异响。如果能定位到哪里的话，其实来讲都好解决，就是你很难定位到底是哪里响，你也很难定位它是有。节奏的响，还是其实就是偶尔发出来的这种响，这种其实是最讨厌的。所以说，我们得一样一样的去排除吧。
如果是按照我前面讲的这几样去排除的话，基本上应该不会再响了。你们响的这个声音倒不影响什么骑行，最主要就是你偶尔听起来很烦，知道吧？就是你影响你骑行的这个体验感受。好，那就这样，感谢各位。